王一博粉丝这下搞大了，听说王一博的粉丝搞飞机，而且还搞大了，这怎么回事呢？听阿祖律师给你慢慢道来。今年8月5号呢是王一博的28岁生日，阿祖听说过明星花样宠粉的，还没听说过粉丝花样宠明星的。这下大家看到了，王一博的粉丝就做到了。王一博的粉丝搞了好几个航线的包机，给飞机喷涂这个生日祝福，为王一博庆生。你看这牌面，那叫一个大。试问哪个明星的粉丝能这么贴心？那场面真是锣鼓喧天，鞭炮齐鸣，红旗招展，人山人海，如火如荼啊！当然，这个搞飞机还是小的，王一博的粉丝还与时俱进，搞起了无人机啊，科技含量十足。你看这个无人机表演，那真是有模有样，令人叹为观止啊！这呢，就是属于摩托姐姐的硬核浪漫，热烈而纯粹，不得不让人感叹，摩托姐姐真是宠一博啊！话说去年摩托姐姐给一博的生日应援，号称海陆空三路齐发，寓意摩托姐姐对一博的爱比天高，比海深，比大地还辽阔。相信今年的牌面会更盛大，更热烈。阿祖律师非常期待，祝摩托姐姐们玩得开心，祝一博越来越好，生日快乐！关注我，阿祖为你点评身边时事。